的一个学姐，那时候她叫做研究助理吧，就是工读生就对了，带着这个黄玉玲学姐。分次到中央图书馆去印，然后那时候有规定哦，一次不能把全本印完，一次可能印1/3，所以这次去印1/3，下一次再去印1/3，他就这样慢慢的把资料给收集回来。所以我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我只去过中央图书馆1次，啊，其他的资料都是从谢老师的这个东台湾研究会那边直接截取资料，所以我是应该说第一个受益者哈。然后谢老师。好，谢老师呢也曾经带我们系上的同学到各个地方去这个地理踏查，引起我很多的兴趣。那谢老师呢，当然本身也常常应该说个人赞助吗？因为他有一辆吉普车，这一辆吉普车对我们的感情也是非常深因为呢，他那辆吉普车虽然小小的，可是可以塞很多人加背包然后尤其是登花东山那一次，我就是里面的一位乘客，因为他真的卡在烂泥巴里面，我还努力把他给拉出来这一辆叫做小红，就是这一辆那谢老师呢，在指导东台湾那个山色的时候，就把这个海岸山脉做了一个模型，然后我们就看说，哪里我们爬过山再来，这个模型也保留了蛮久的这是海岸山脉的一个模型，这是他跟我们大家一起出游的。那谢老师这样的就是生活态度给我们。我印象中的他这段话是他给我们的。那我把这段话分享给大家。他说：“我相信每个山头呢，都住着一位山神，负责这座山的生灵，在生物生生息息之间，展开每座山的风采。在有阳光的日子中，在有风雨的日子里，选择指挥自己的山，呈现如此多样的面貌，以致每个山的生命都是如此的丰富，也如此的独特。”那他常常。我们还有一个宝贝叫做留言本他常常在留言本里面留下一些非常动人的字句因为实在太多了，我只有留下几张。那今天分享的文稿其实也都是谢老师的文笔全部都不是我写的，都是谢老师的这是我在这么多很珍贵的留言本中看到的他，介绍给大家然后另外特别要感谢他的就是他在民国97年的时候。他回过头来扣我们说，因为我们踏出校门，几乎大家都不联络了。但是民国97年开始，我们这些东师三社的校友一个一个都回笼了。为什么？因为谢老师说我们应该组一个东师三社的校友会，所以从97年开始，我们每一年都会聚会，每一年东部、中部、北部、南部轮流的办，我们已经台湾绕2圈了今年第8年刚好已经办完了这就是左边这一张是我主办的这个在台中的聚会，在清水这个地方。那右边呢是103人在台北这边当然都是有这个东师三社校友服务的地方。那也感谢老师有这个 idea， 我们这些山友的感情才可以再次的凝聚起来谢谢大家。好，谢谢林凡美老师的分享好，接下来我们请这个洪瑞佑老师，他是现在是台中陆丰国小的校长。好谢谢主持人。在座各位夏老师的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洪瑞佑，我是东师社教系80级，我76年来到台东，真的非常跟夏老师非常的有缘分了。那我在台东受教，他总共有5年的时间，我比较特别那我在76年来，那我是第1届的大学部的学生，所以特别受到系上老师的疼爱。我真的，因为之前我们刚改制的时候，那说真的，虽然是大学生，但是在座我想很多都是师专生。那各位可以知道。那时候我们的生活，每天早上6点钟起床，6点15升旗，升旗完之后6点半开始打扫，7点吃早餐，吃完早餐简单的7点40、8点上课，那就一整天开始上课，晚上7点半到教室晚自习。有过这种日子的，我想真的就是军事生活了，就是这样。然后过了2年。因为在改制转型的过程，那这个大学生来想说这是大学吗？
好，这是大学吗？但是我想，真的非常的，就是大家在脑袋里面是这么想，但是就刚好因为遇到夏老师这么有睿智的一个长者，真的跟导师，他就从各方面来开导我们。所以呢，我想今天呢，就在说我们这个说，真的在这个18到这个20几岁这样很灿烂的岁月里面，遇到这样的长者，陪我们走过了4年、5年，好，真的有一个老师可以当我们的级任老师，可以当5年，我想谁有这样的机缘，好，真的我非常的幸运。好，那我知道台东在那个旧学校那边，然后在座如果你有读过东师的话，应该它根本就跟一所国中或高中差不多吧。好，真的，我那时候来，我们同学感觉学校里面的流浪狗比树还多。但是我就说，怎么这个是一个大学嘛？但是来到这边，老师跟我们说，其实是看你的心境，不要被这个空间所限制的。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说教室在哪里，我们走到来都能上课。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其他老师，我不晓得在座也有很多大学的老师，你会不会带着你的学生到树底下，坐在草地上上课？所以我刚来台东的时候很想，我就办休学，我去重考。但是上了老师的课，我真的非常感动，我就留下来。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上的课真的就是在课堂最多待个1节课吧。那在我们班就是到外面去上课，所以你可以想象那种说，御夫鱼、风呼母语、咏而归那种情境。我想这是我们教育人最期待的一个教育理想国。但是我真的非常的有幸，在这样一个小小的空间里面，遇到这么有智慧的老师，遇到这么能够体贴学生的老师，就带我用这样的方式来上课。这就是我们那时候唯一可能就是旁边这一棵菩提树是当时长得最好的一棵大树了。后面都还是工地围篱，都那时候还在改建刚改制的时候，所以那个大楼好像还没有全部启用，都还在改建。旁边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一个校园的一个情景。好，那老师在我们班上我们那时候。除了当地2位台东的同学，其他来自全省各地。那可以看到，老师那时候就是带我们，就是说，因为我们从全省各地来，那对我们生活上起居的照顾特别的关心。那1学期至少都会到老师家里去2次。今天又是11月15号，老师的生日嘛，那会邀请我们去他们家一起玩，一起聊天。我那时候那个夏祖大女儿是夏祖的，那时候应该还是2岁还是3岁而已，我们就一起玩。那真的就是大家都去老师家里聊天。那老师呢也会带我们出去，你看老师出门就是这样的打扮，然后带我们去外面那个户外踏场、钓场，一定都穿雨鞋带着那个斗笠超雷这是他的标准装备。然后就是穿雨鞋，然后这就是到我们那个同学池上一个同学的家里，他那个旁边那个是他爸爸，我们同学的爸爸，然后就是去走池上那边去做户外的一个调查。那真的就是说，是老师吗？还是朋友？像我们的亚哥，真的对我们就很照顾。那真的就开着他的小红的吉普车，一塞女生可能塞个5个6个，那时候可能没有交通警察，台东没有警察能载几个，能塞几个就塞几个。男生就有摩托车就骑摩托车，没有就双载，就是这样一起学习，也在一起玩，真的玩得很开心。那这个也是那我想说，说真的，我那时候来读这个公费生，我们的也不是说也没有什么优越感，但是至少说在素质上都还蛮 OK 啦。那我们真的前2年的共同共修的必修，就是很基础。我觉得来那个比我们高中学的还简单所以其实我们来这里又是公费生，没有什么压力，就是拼命的玩。
那些课业对我们来讲不是什么。所以在这个时候我真的前2年真的是，寝室每天就是玩牌啦，玩到教官会来骂，会来说几点还不睡觉？他11点，他说我们寝室规定11点要全部熄灯连小灯都不能开那真的就是玩到拿手电筒出来继续玩，但是真的过了这样也说荒唐还是怎样反正就是公会生就是尽量走社团去玩社团赛，那时候就是这样的生活。然后我真的在期末的时候跟老师说，其实这2年玩到自己觉得很空虚，尤其到了下午的时候，你说每天看着这个，天快暗的时候那种空虚感会更严重，就想说这样下去还得了？真的不知不觉这种日子，但是老师进来跟我回答说，没关系啊，很正常啊，玩2年有什么关系？所以就是说这样的老师他不会跟你说什么大道理，他反而顺着说没关系啊，就这么玩2年了，很好啊。但是他跟我说要玩就玩出个名堂来。所以呢，我们是说真的有这样能够去抓到学生心理的老师真的非常的难得那我想说，在这个地方，我说他的热情跟他的行动，我想说每次如果说有参与老师做那时候田野调查，老师就带我们班才16个人，最后毕业16才16个人，8个男生8个女生，我们班真的那时候因为是还有不晓得就我们班只有收了16个，那呢就是这样，所以出门的时候老师他一定都是穿着雨鞋，然后呢要走在前面，就说来跟我来。我想说这样的老师，我们每次出门他一定都是讲这一句话跟着我来，还是说我走过的这条路，就走这边，所以这个非常的温暖的一个老师。那我讲的温暖他就是说在课堂上的要求他其实上课非常的自由，想法非常的奔放，但是呢，他对我们的写作业的要求非常的高。我记得有时候我们常常为了一份报告交过去，他会退，然后常常暑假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我们都还留在宿舍里面，要把那一份作业完成。他对我们交作业，还有去校外户外调查的这些报告书，他的要求真的是蛮仔细的。那我们那时候虽然说上课是蛮自由，但是上老师的课，他非常的贴心在场如果有人打瞌睡了，他会说，你真的那么累的话就回寝室睡觉没有关系不要在课堂上打瞌睡他就是这么自由，但是真的也是很关心，他不是酸我们同学他真的是关心，说你真的累的话，你就回寝室睡觉也没有关系。那我就是说，但是作业的要求他会一直盯，所以他那时候在黑板上写的，我想每个人都会从每个人的老师身上得到一个宝贵的经验或一句话，影响你一辈子很深的一句话，就是这一句话：笑脸害怕。真的，我那时候这一句话深深的影响，所以我们出去之后，我们班每个人应该是，我看不晓得是不是有没有破纪录，我们班8个男生目前有5个当个校长。就是说，跟老师说，我们都过得很好。那我想说，最后了在我们毕业的时候，老师这么温暖